我是演员邢飞。我喜欢感受生活中不同时刻给我带来的惊喜感。是一场好戏后的酣畅淋漓，是运动过后留下汗水的模样，是走过路边看到的一朵小花。生活的闪耀时刻总会发生在不经意间，美不是具象化的单一形象，更是代表着闪耀多面的可能。